行我的代价。啊，你知道都市传说吗？送吧，断罪之皇女菲谢尔于此刻降临此间。生命将因死亡而得到进化，并由此重获新生。诡计之神的低语。
巨叶幻现，圣裁之雷，呀！时间到，哈！呀！来，这里吧，圣裁之雷。不小心玩坏了呢，但没关系，我还有你。